Hello，大家好，uh, 我们是 X b o m 这个手势是，其实是孙勇哦，孙英浩，孙一浩他 <laughs> 他主要的想法嘛，我们觉得不错，然后我们就让他让他来说一下吧。设计说一下。嗯、好，就是啊，首、呃、首先这个手势设计，第一是就是呃，先是贴合我们的队名嘛，有个 X，有一个 F，对，然后。 呃，我是因为这个而想到的手势，但是它的含义呢，我觉得就是，嗯，我们一直在变换吧，但是我们在叠加的变换，就是我们永远都是在进步、进步、进步的，而不只是单调的 X，然后还可以叠加，对，对嗯、就是大概一个，嗯、对，就是，就是这个，<laughs> 这个还最后最后是我们九个人的手指头，所有人叠在一起，<laughs> 对。<laughs> 嗯、对，但是你当时提出这个设计照片是很快同意了还是怎样？巨快<块>，巨快，就马上。哎，这个好，对、啊，巨快。今天吧，穿这个衣服的时候，嗯嗯，今天 <laughs>、啊、大家都穿一样的，嗯、很有团体感啊。对、嗯，觉得怎么样？觉得今天就一起来小楼，就第一次也算是一个集体的一个活动嘛，感受如何？感觉特别开心，因为这是我们第一次，就是。 真正意义上正式的这个团队活动，嗯，团感很重要。嗯、那我們不知道，其实男孩之间会矫情一下吗？比如在某个瞬间，比如官宣的团名那一瞬间，或什么瞬间，矫情说啊，我们终于成团了之类的。嗯、我就内心内内心会想哎、欸，嗯、但是我没有讲出来，这、嗯、是我发朋友圈。哎 <laughs>、欸，有看到？<laughs> <laughs> 有对，我们对，我们对，啊、<laughs> 发了朋友圈了。了朋友圈就是那一天，就是我们。 官宣就是有这个名字的时候，有属于我们自己的 XFORM 这个名字的时候，那个时候内心就就是很多感触，然后我就发了一个朋友圈，但是并没有就是这么直接的跟团员们说。嗯、你的朋友圈内容是什么？到五六点睡不着，五年十年吧？就是不是？还真 <laughs>、啊就是。对呀。就是想太，就是那天想很多，然后我就写了，嗯、五年了，终于走到了，然后今晚还是睡不着。 就这么简单，对对就对，七年的都睡着了。哈哈哈哈哈。当天有有发一下吗？哦，都有发，都有发，但是大家都是在在互相点赞，一直在点赞赞嘛。你知道我当时发朋友圈图是怎么来的吗？就是我们朋友不是就是那天刷朋友圈嘛，就看到以前一起跳舞的哥哥姐姐们，他们有就是也关就是知道他们也对也关注到这个东西了，然后就看他们有在朋友圈分享我的那天晚上的活动的照片啊什么的，然后我就把它保存下来。 然后就自己也发了一条，就觉得那一刻就嗯，就不光是我们自己成了，我们周围的人其实也关注到我们，对，我们都成都成了，只有关注到我们这个团已经成，我觉得就刚才已经收到好多微信，就是成团成团快乐，祝福什么的，对，你生日快乐的时候说，是的，对，那是我收过点赞数最多的一次，对，哈哈这是这是我所有朋友圈里面点赞，其实去去逼他们一定要点赞，没有没逼。 就是整个一个大工程的感觉，就把我们都很帅，就把我们的优点都展现出来了。对，嗯，然后就是感觉很有团体感吧，对，大家在一起嘛。嗯，对我觉得质感很好小莲，我是有暖心到，对，有一天我很晚很晚再回来，然后小莲说：“我给你买好了水果，然后放在我的床头。”然后小莲就是。 哦，什么呀？哎，嗯，人间 VC 了，人间水果，人间水果是吧？蛮喜欢吃水果，啊，啊，人间圣女果，我很喜欢吃圣女果。圣女果，哈哈哈哈哈！樱桃番茄，樱乌梅，乌梅，乌梅番茄，这是我三年级喜欢吃的，现在喜欢吃它。对，现在我特别喜欢吃。是吗？因为我是买了乌梅番茄。银浩是服装搭配师，担当，服装搭配担当，认可认可。OK。这是今年团圆的有没有银浩给你们搭配的？ 我昨天就给他搭了一身，对，哦，去我去朋友的生日聚会，然后没有衣服选，穿，最后求求了，他给我拿衣服、裤子，说，这送你了，然后就，哇，直接把衣服和裤子都送我了，哇，因为我我是觉得更适合他，所以就送给他，他也喜，好会说，嗯，染发担当，哈哈哈哈哈哈。 断发等的、就是，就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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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、就是可能前面十十几年都没有染过什么头，然后后来就是突然就染上瘾了嘛，就染上瘾，<對>然后现在头发都都染断了，都是接的。对，你染之后给其他染了色发？我觉得我不要染头发了、啊，看已经被拒伤了。你给我染过头发了？对。哈哈哈哈哈！对，让我帮你染的。我他 <laughs> 的头发也是你染的吧？ 染发染发染发达人，染发达人，染发达人，黄头发呃，那个橘色头发是他帮染。我也是自己染自己的头发。有失败过了。对，以有体验。嗯。所以以后大家有装发费可以省一笔，然后还要让我不要不要，这是团队该做的事情。哈哈哈！哈哈！哈哈！就是我们其实都有一段时间没有站在舞台上了，在此，嗯，第一次站上舞台的感觉还是很好。的。 就是大家集体第一次站上舞台，的感觉真的很好。嗯、好的，嗯，<分>因为 <laughs> 因为我们这个团队嘛，团结起来做的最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舞台，嗯、所以舞台是对于我们来说最重要的东西。我觉得第一个团体活动是围绕舞台来开展的，是非常有意义的。 i 不发就是这个 x form，然后这个 ix 它其实是罗马数字九的意思，然后还有后面 form，然后如果是名词的话就是各种形态的意思，嗯、然后如果是动词的话就是组合，然后就是说我们几个不一样的个体，<laughs> 就是、然后组合在一起，然后构成在一起，聚集在一起，嗯，聚集在一起，然后像, <laughs> 像变形金刚一样 transformer，聚众成团、嗯对，对，然后就变成一个。<laughs>

团名一样嘛，就是九种形态，九种不一样的形态拼凑在一起。然后，正因为我们是九种不一样的形态，然后我们可以随意的组组成，然后去面对未来这条路上的一些困难啊、风雨啊什么的。我们不管面对什么样的困难，我们都可以以那个问题来拼凑成一个新的一个一个形态去跟他对抗。嗯，可、嗯、这是我觉得我们团和我们名字上的一个。 嗯，很好，你看。我觉得这个不介意吧，意因为既然就是选这条道路上，就是做舞台者或者说做作品，难免会被观众有不同的喜好和选择。<对>那么我觉得，不管外界的声音是怎么样的，我觉得坚定的要呈现高质量的好的作品和舞台就可以，就坚持我们的初心就好。嗯，其实我觉得有比较、嗯、才有嗯，对，良性竞争嘛。 我觉得我们最大的敌人其实是我们自己。我们说打我们我们永远跟自己那个斗争。我们来听，其他交交我们很喜欢 Into One。就我觉得大家都是这个行业上的，我觉得百花齐放嘛，就是也是同事了，我觉得一起在这行奋斗。不干回换衣 所以，很很简单吧？我觉得，因为简约风，洒脱，洒脱，洒脱，有东西都就是偶尔北漂风吧？房间，北漂风绝绝了，北漂风。我们宿舍就简洁的，简洁。下一个还有他还是我？我们是不是我们？你们他们先说吧，说，不说了。 你们轻奢了，我觉得你们。轻奢吗？啊啊、我们是轻奢风，我们是标间，我们那个是豪华双人标间。他们说在哪儿呢？有沙发，就是、有沙发， 我们有地毯、有沙发，就是地毯、沙发，然后投影仪、小资生活，投影仪是小莲的，连环投影仪是小莲的，然后还有自己的小衣帽间，然后浴缸啊什么的，对吧？对，小资生活，我们把很多人的东西都搜刮过来了，是吸尘器，刘俊的吸尘器，吸掉了，没有他们的吸尘器，吸尘器呢？你们是土匪吗？是，还有然后那个投影仪。 拿热水壶。对啊，小莲，小莲，你们的风格挺热的。我们的风格就仓茹来介绍吧。我们是？什么？嗯，极简风。我们是阳光房，热死了。我们是在最高层，然后就是很大，然后很舒服。啊，还有那个孙浩的宿舍。对，孙浩的宿。舍。我的宿舍，大家来说吧。我知道，大大床房。ins 风。哈。要有，死了。 确实是一个有不同个性但又有共性的团体啊！我真的这样觉得，因为大家每个人的性格特点啊都不一样。 然后有时候会古灵精怪，有时候会千奇百怪的感觉。但是，但是我们是同一个 X form。你们这么多人啊，你们要统一意见，你们是怎么样？是猜一群还是干嘛？还是说谁是那个做决定的？我们有小付增多数了，好像是投票是不是？我我们会先沟通，会先一起说嘛。对，我们有小群。对啊，我们在群里就很好笑，就今天谁的外卖到了，今天谁收垃圾，谁的垃圾丢一下，对。那透露一下你们群名叫什么？就叫对叫。 他起的 X form，然后后面有那个秘密的秘，密秘密，就是你。正好跟工作人员的对。因为我们也是这样。旅游旅游，花语少年那种团综，对，一定要旅游型的，花语少年那种，向往生活，向往。生活，就那种慢综艺嘛，生活类的综艺。对。的 演唱会最具体的就是舞台中央、啊，嗯、希望我们九个人可以一起登上越来越大的舞台，嗯、越来越好的舞台。嗯、这是真的是最主要的核心吗、啊？我觉得。嗯